大家好，村里的大妈呢，在这个菜土里面干活的时候啊，听到了这前面这个鱼塘旁边呢有动静哈，刷刷刷的那种声音，然后呢，她就跑前去一看，没想到呢，看到一只大概1米多长的生物呢，好像正在蜕壳，把她吓到了哈，然后呢，马上就跑开来了。于是呢，她打电话给我，让我过来看一下哈。看看这个到底是什么生物？现在呢，我们过去看一下能不能把它找到了哈。现在呢，去找根棍子过来。大妈她在这个菜土的旁边呢，就有一口这个鱼塘。当然，这个鱼塘里面肯定很多吃的哈。这个生物应该就是围绕着这个鱼塘来转找食的哈。我本来以为是那个水里的那个鸭子啊，在吃水的声音哈。我还跟大妈说了一下，她说不是，她说不在水里，而是在这个鱼塘旁边发出来的哈。所以说呢，可以判断出来，就不是鸭子发出来的声音，因为鸭子喝水的时候呢，也会发出一种声音嘛。她说比较像哈，她说呢是岸边的哈。现在呢，我们慢慢的沿着这个塘边呢走过去，给大家也看一下哈。大妈说就在这个大概的位置哈，然后呢，为了安全，我们还是先丢个石头哈。1米多长这个生物，按道理来说，应该也有2、3斤重的样子。像在这种塘边呢，应该是非常多这个老鼠哈，看了非常多这种洞，估计这种长长的生物也是绕着这个塘埂来找食的。所以说，大妈在这边干活的时候呢，也发现了它。哇塞，这里又一个老鼠洞哈，而且呢，这里有划过的痕迹，应该是经常从这里出没的这个老鼠。不见了！哇塞，看到前面来。这里呢也比较多杂草哈，难怪当时大妈她听到这个声音会刷刷刷的响，应该是这个生物从这边经过的时候呢，他就听到了这个刷刷刷的声音响。哇塞，看一下看一下，这个是什么？感觉是这个生物吃过的东西哈。就来看一下，好多啊，在这个草堆里面去。哇塞，竟然有一窝，这个应该是鸭蛋吧？现在都已经被什么吃过了哈，都已经睡在这边了。看一下，这下面呢就是这个鱼塘，这个鸭蛋应该就是那几只鸭子在这个岸边下的哈。然后呢，那个生物啊，可能就闻到了这股气息，就过来把它吃掉了哈。而且呢，从它旁边来看呢，很多这个划痕新鲜的，我们顺着这个划痕来看一下哈，看一下有没有其他的东西。哇塞，那这个草堆里面的这个划痕过来哈，看到这里有一个非常大的洞一样的哈，从这个草丛里面钻过去，那边呢下去应该就是那个塘哈。你再翻开来看一下，哦，绕到这边来了，看到没有？绕到那边去了。我们顺着它这样看一下，可以看到这样呢，它的痕迹是非常清楚的，一直呢从这边过来，这边穿到这边来了。哇，看一下，在这里，哇塞，真的哈，在这个位置。这样远远的看应该看得到哈，我这个棍子指的地方，看到没有？因为有些人可能会有这种密集恐怖症哈，然后呢，我们镜头呢就不拍摄那么前了，我们远距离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棍子里面指的哈，就是我们撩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吧。从这个镜头里面应该看得出来哈，看一下，就是这个，哇塞，非常长啊，而且呢，看，而且这个拉起来好像比较有韧性，应该就是这2天才脱壳的哈，看一下这个肚子呢还是比较大的，这样看上去应该有2、3斤重的样子。这样目测确实看上去呢有1米多长啊，也是比较大吧。当时呢可能大妈说的就是这个生物，然后呢在这边脱壳，然后呢听到声音把它吓到了哈。我们呢再撩起来给这样看一下，这样看的话还是轻飘飘的哈。这样能不能看得出来是什么生物？是不是过山峰啊，还是骆铁头？看一下哈，哇塞，估计呢在这边呢应该是很多洞哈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找得到吧。
它的头部呢是向这里面去的，估计呢应该就是朝这边溜走了吧。看一下，哇塞，确实啊！看一下那下面黄色的那个地方，应该是它经常出没的地方。而且呢，在那个位置啊，有一个洞，看到没有？哇，就是不好下去啊，要不然就给大家看一下，也不知道这到底是什么生物。哇，还好当时没伤到大妈哈。